项协调会议是由经济部次长刘思成主持，参加单位有财政部、司法行政部、内政部、交通部以及各县市建设、财政和税务机关。第一次全国公司总校正是为了核对各类公司登记资料，严格防止虚设并且取缔未办登记营业的公司，以便配合税务的征收。总校正将从今年8月中旬到10月中旬实施，校正对象是民国64年6月底以前核准。